俗话说，病从口入，吃得健康，我们才能长寿。那到底哪些才是对健康最有益的食物呢？最近，日本作为世界长寿冠军国家之一，有电视节目邀请了300位名医投票，评选出了10大健康长寿食物。这个排行榜结果有些出人意料，许多人推崇的大蒜只排在第9位，而排名第1的竟然是一种家家都有、好吃不贵的平凡食物。可惜很多人并没有真正了解它的价值。今天我们就按照这份榜单，深入聊聊这10种长寿食物好处在哪里，为什么特别建议中老年朋友平时要多吃它们。现代人越来越重视养生，市面上也充斥着各种昂贵的保健品和所谓的超级食物。许多人以为只有人参、燕窝、鱼翅这些名贵食材才有滋补功效，其实不然。我们每天吃的家常便饭里就藏着长寿的密码。这份10大健康食物榜单给我们一个启示，真正对健康有益的不一定是那些稀奇昂贵的山珍海味，往往最平凡普通的食材反而更胜一筹。首先登场的是排行榜的第10名，醋。醋是我们做菜常用的调味品，你也许没想到它也能榜上有名吧。日本民间甚至有每天喝点醋活到99的说法，可见在养生文化中，醋的地位不一般。据调查，日本境内一些特别爱吃醋的地区，例如爱媛县，当地人的平均寿命都较高，经常用醋入菜的人群，健康状况也更好。醋究竟有什么魔力呢？专家指出，食醋能帮助抑制血糖上升，稳定血压，还能消除疲劳，促进新陈代谢。醋的酸味来自醋酸等有机酸，这些成分在体内可以调节糖类代谢，减缓餐后血糖飙升的速度，对预防糖尿病有帮助。有研究发现，餐前饮用1小勺食醋可以减缓餐后血糖的上升幅度，降低胰岛素负担。可见醋在控糖方面确实有一套。醋中还含有多种氨基酸和抗氧化物质，能够减轻体力疲劳，让人更快恢复精力。更难得的是，醋还能帮助钙质吸收。日本流行一种醋泡蛋的偏方，将鸡蛋整颗浸泡在醋里，使蛋壳中的钙质溶出在醋液中。据说这样吃可以让钙的吸收率明显提高，帮助骨骼变得更加强健。有中老年朋友爱用老陈醋泡黑豆来补钙、软化血管，也是利用了醋促进钙吸收和改善血管弹性的原理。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在日常饮食里巧妙地用点醋，不仅能提鲜开胃，还能帮助控制血压血糖，强健骨骼，是简单又实惠的养生法宝。说起醋的养生用法，在民间还有很多有趣的传说和习俗。过去的人没有消毒液，生病时会用醋熏蒸屋子，希望杀菌防病。现代研究表明，醋确实对多种细菌有抑制作用。西方营养学中也推崇饮用某些果醋，例如苹果醋认为有助于控制体重和血糖。中国人则爱用米醋、香醋来烹调增香，同时达到养生目的。当然，醋虽好，也不宜过量饮用，否则可能刺激胃黏膜，损伤牙齿。日常做菜时适量用醋调味，就能起到很好的保健作用。接下来排在第9位的是大蒜，一种享有天然抗生素美誉的食物。大蒜自古就是有名的健康食品，中医讲究药食同源，而大蒜正是典型的例子，既是调味品，也是天然药材。经常吃大蒜对身体有诸多好处，它含有的含硫化合物叫做大蒜素，是一种强力的天然抗菌物质，能有效杀灭多种病菌和病毒，可谓天然的青霉素。在抗生素尚未普及的年代，大蒜甚至被用来给伤口消毒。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，苏联军队缺乏药品，就用研磨的大蒜为士兵的伤口消毒。大蒜因此还得到一个外号——俄国青霉素。可见大蒜的杀菌防感染能力有多强。大蒜除了杀菌，还有助于维持体内的代谢平衡。研究发现，大蒜能促进胰岛素分泌，有助于稳定血糖，对糖尿病患者有益。此外，大蒜中的有效成分能促进血管扩张，具有降低血压、预防动脉硬化的作用。中老年人常吃点大蒜，有助于保护心血管系统，降低高血压、中风等风险。不仅如此，大蒜还富含人体需要的微量元素，比如锌和硒。这2种矿物质是体内抗氧化酶的重要组成部分，
摄入足够的锌和硒，有助于清除体内过多的自由基，从而延缓衰老，增强免疫力。很多人把大蒜当作日常的小补药，在身体虚弱或气候多变时吃上1两瓣，希望能提高抵抗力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大蒜中的大蒜素怕高温加热过度会被破坏，杀菌功效也会下降。因此，大蒜最好在起锅前再放入或干脆凉拌生食，才能保留更多有效成分。不过，大蒜性辛温过量，生吃可能刺激肠胃，浓烈的蒜味也往往让人难以招架，所以适量使用即可。总的来说，大蒜虽然只位居第9名，但物美价廉，作为日常饮食的点缀，却能给健康带来不可小看的积极作用。大蒜在中医药典中也有记载，被用来治疗肠胃感染、驱除寄生虫。民间甚至流传用大蒜水治感冒的偏方。其实不仅人类懂得用大蒜防病，连动物也会看病吃蒜呢。有报道观察到，猴子受伤后会去摘野生葱、蒜类植物，揉碎敷在伤口上，似乎也是在利用大蒜的杀菌功效。还有一则有趣的传说，据说大蒜能用来驱赶吸血鬼。虽然吸血鬼只是传说，但这故事也从侧面说明了大蒜强大的驱邪防感染形象早已深入人心。第8名是番茄。我们餐桌上常见的红番茄不仅美味，也是一种营养丰富的蔬果。番茄红素是番茄中最引人注目的营养成分，它具有很强的抗氧化能力，可以预防动脉硬化，还能帮助分解血凝块，预防中风和心血管疾病。经常吃番茄对保护心脑血管很有益处。有意思的是，西方还流传一句俏皮话，说是番茄红了，医生的脸就绿了。意思是说，当大家多吃番茄，保持健康，医生可能就要没生意了。不过，吃番茄要讲究方法，才能真正发挥它的健康功效。研究显示，煮熟的番茄比生吃营养价值更高。番茄红素在加热条件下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特别是烹调番茄时加一点食用油，能让番茄中的有效成分充分释放并吸收。医生指出，熟番茄的抗氧化和抗衰老能力比生番茄提升数倍。中国人常做的一道家常菜番茄炒蛋就很科学，因为番茄经过翻炒加热，并且有鸡蛋和油脂一起烹调，不仅味道鲜美，营养吸收率也更高。番茄中除了番茄红素，还富含维生素 C、钾、叶酸等多种营养，它热量低，水分足，是老少皆宜的保健食材。有些人肠胃敏感，生吃番茄可能觉得酸涩不适，这时候把番茄煮熟再吃就温和多了。总的来说，番茄物美价廉，营养丰富，是守护心血管健康的好帮手，难怪能成为10大健康食品之一。科研人员发现，经常食用番茄及其制品的人群，在一些慢病方面的风险更低。例如，有研究指出，经常吃番茄的男性前列腺癌发病率比极少吃番茄者降低约30%，并且番茄红素的清除自由基能力远高于维生素 E， 被誉为抗氧化的尖兵。番茄原产于南美洲，16世纪传入欧洲时曾被当作观赏植物。由于果实鲜红诱人，欧洲人一度怀疑它有毒，称它为狼桃，很长一段时间不敢入口。后来确认番茄无毒又美味，才逐渐登上餐桌，成为风靡世界的食材。如今，番茄不但是美食，也是公认的防癌明星食物之一。尤其对男性而言，多吃番茄有助于降低前列腺癌的风险。小小一颗红番茄，集美味与健康于一身，难怪全世界的人们都离不开它。第7名是西兰花。西兰花可以说是我们日常餐桌上再常见不过的蔬菜了。外表虽然朴实，营养价值却非常高。西兰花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和膳食纤维，多吃西兰花有助于提高机体免疫力。一项研究显示，西兰花的平均营养含量和防病价值远远超过其他常见蔬菜，在众多蔬菜中名列前茅，难怪有人把它称作蔬菜之冠。西兰花的营养成分不仅含量高，而且种类全面。它富含维生素 C， 能增强人体免疫力，并发挥抗氧化作用。同时，西兰花也提供了丰富的维生素 K 和钙，有利于维持骨骼健康和正常的凝血功能。此外，它蕴含大量的钾元素，这对控制血压很有帮助。特别值得一提的是，
西兰花中的叶酸含量极为可观。叶酸是一种维生素 B 族成员，能促进细胞生长与再生，对孕妇的胎儿发育和中老年人的心血管健康都十分重要。凭借叶酸等多种营养含量上的优势，西兰花的营养价值明显高于一般蔬菜。除此之外，西兰花还含有一些特殊的植物化合物，例如异硫氰酸酯类物质，这类成分具有抗氧化和抗癌的潜在作用。经常食用西兰花等十字花科蔬菜，有助于降低某些癌症的发病风险。同时，西兰花中丰富的膳食纤维能促进肠道蠕动，有助于消化和排毒。总之，西兰花作为平价的绿色蔬菜，却拥有非凡的营养和保健功效，当之无愧地成为10大健康食物之一。有趣的是，西兰花并非中国土生土长的蔬菜，它原产于欧洲，20世纪才逐渐传入中国，如今已成为国人餐桌上的常客。许多孩子小时候不喜欢吃西兰花，嫌它有一股特殊气味，但父母总是苦口婆心地劝说多吃西兰花对身体好，这可不是无的放矢。除了前面提到的营养价值，科学家还发现西兰花的一些成分可以促进肝脏解毒酶的产生，帮助排出体内的有害物质。在空气污染严重、各种添加剂充斥的现代环境下，多吃西兰花等十字花科蔬菜，能够提升身体的解毒能力，减轻肝脏负担。第6名是豆腐。豆腐是我们日常饮食中经常出现的食材，各种菜肴里都能见到它的身影。豆腐由黄豆制成，富含植物蛋白，是平民的滋补佳品。常吃豆腐有助于预防动脉硬化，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水平。营养专家指出，每天吃上半块豆腐，就可以为身体提供充足的优质蛋白质，长期坚持有助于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豆腐的蛋白质含量高，而且品质优秀。大豆蛋白质在营养价值上可以媲美鸡蛋、牛奶等优质动物蛋白。更难得的是，豆腐非常容易被人体消化吸收。光从消化率来看，炒熟的黄豆只有约 60% 能被消化，煮熟黄豆约为 68%， 而制成豆腐后，消化吸收率可以提高到约 95%。豆腐软嫩可口，特别适合牙口不好的老人食用，而且能让身体更充分地吸收营养。此外，豆腐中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卵磷脂是大脑神经的重要养分，能维持脑细胞的正常代谢和运转，因此被视为脑黄金。经常吃豆腐，有助于增强记忆力，保护大脑健康。豆腐不仅营养丰富，还价格低廉，做法多样，可蒸、可煮、可炒，深受人们喜爱。难怪有句老话说，白菜豆腐保平安。作为老百姓餐桌上的平凡食品，豆腐却能为我们的健康保驾护航。关于豆腐的起源，还有一段有趣的传说。相传汉朝时，淮南王刘安在炼制长生不老丹时，无意间发明了豆腐。虽然长生不老药没炼成，却给后世留下了这种营养美味的食品。千百年来，豆腐一直是中国老百姓重要的蛋白质来源，被称为植物肉。豆腐的种类也很多，北豆腐、南豆腐、豆干、豆皮、豆腐乳，变化出无数佳肴。对于想减肥的人而言，豆腐也是极好的主食替代品，因为它富含蛋白质，但热量较低，吃下去有饱腹感，有助于控制体重。无论贫富贵贱，人人都能从便宜又营养的豆腐中受益。另外，豆腐富含的大豆异黄酮具有类似雌激素的作用，能帮助更年期女性调节激素水平，减轻潮热出汗等更年期症状，同时预防骨质流失。因此，豆腐对中老年女性尤其是一种友好的食品。第5名是酸奶。老年人经常喝点酸奶，对身体特别有好处。酸奶是牛奶发酵而成，营养丰富且易于消化吸收。它含有较高含量的胆碱，胆碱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水平，进而保护心血管健康。对中老年人来说，喝酸奶是一种简单有效的养生方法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消化功能会逐渐减弱，而酸奶正是肠胃的好帮手。酸奶中富含多种有益的益生菌，可以平衡肠道菌群，促进消化吸收。很多老年人都有便秘的困扰，喝酸奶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，帮助保持排便通畅。
特别是在吃了油腻或高蛋白的食物后来一杯酸奶，能帮助分解食物，减轻肠胃负担。饮用酸奶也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，最好选择低糖或无糖的原味酸奶，避免摄入过多的糖分。喝酸奶时要避免同时喝浓茶，还有不要和过于辛辣刺激的食物一起食用，否则可能影响乳酸菌的活性或刺激肠胃。一般建议每天摄入200到300克酸奶，可以在2餐之间当作加餐。在酸奶里添加适量的坚果或干果，不仅风味更佳，还能额外补充膳食纤维和营养。长期坚持喝酸奶，你会发现自己的肠胃更加舒服，免疫力也有所提高。酸奶作为一种健康饮品，物美价廉又营养丰富，很值得中老年朋友每天来上一杯。很多长寿地区的人都有每天喝酸奶的习惯，比如高加索山区的100岁老人们，每天必喝自制发酵酸奶，这被认为是他们长寿的秘诀之一。酸奶除了富含益生菌，还保留了牛奶中的钙质和维生素 D， 这对防止骨质疏松非常关键。与牛奶相比，酸奶由于乳糖被发酵分解，更容易被乳糖不耐受的人接受，也更易消化。不喜欢奶腥味的人，可以在酸奶里添加水果块或一点蜂蜜来调味。长期坚持适量喝酸奶，不仅能强健骨骼，还可能降低 IR 型糖尿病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另一项长期追踪研究也发现，每天适量摄入发酵乳制品的人群， II 型糖尿病的发病率显著低于很少吃发酵乳制品的人，足见酸奶在代谢健康方面的价值。第4名是大白菜。大白菜可以说是冬天最常见也最便宜的蔬菜之一，素有百菜之王的美誉。民间有句俗话说，鱼生火，肉生痰，白菜豆腐保平安，可见白菜在养生中的地位。大白菜虽然平凡廉价，但营养价值很高，而且量大管饱，是冬日里老百姓离不开的健康蔬菜。分析白菜的营养成分会发现，它几乎包罗万象。白菜中含有蛋白质、少量脂肪、糖类、多种维生素，还有钙、磷、钾等矿物质，以及大量的膳食纤维。尤其值得一提的是，大白菜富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。维生素 C 能增强身体免疫力，维生素 E 则是优秀的抗氧化剂。常吃白菜有助于提高免疫功能，还能滋润肌肤、养颜美容。白菜所含的纤维素不但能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排毒，还能促进人体对肉类蛋白质的吸收。对于平时喜欢吃肉又担心脂肪摄入过多的人来说，多搭配白菜一起吃，可以均衡营养，减少负担。经常吃白菜对预防慢性疾病也有帮助。白菜含水量高而热量低，是控制体重的理想食物。它丰富的钾元素有助于调节血压，纤维素则可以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水平。研究表明，经常食用富含纤维和抗氧化物质的蔬菜，有助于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。白菜正是这样一种平凡却功效出众的蔬菜，难怪北方人冬天喜欢囤大白菜，认为冬日白菜美如笋，离了它日子都过不下去。作为10大健康食品之一，大白菜真正做到了物美价廉又养生保健，值得我们经常食用。大白菜不仅是日常菜蔬，也是药用良方。本草纲目中记载，白菜能清热除烦，通利肠胃，是物美价廉的养生菜。过去医药匮乏时，白菜还被用来治疗维生素缺乏等疾病。抗战时期，有医护人员用白菜汤给伤病员补充维生素 C， 加速伤口愈合。北方地区的人还会把白菜制成酸菜，储存过冬。发酵后的酸菜含有丰富的益生菌和维生素，更利于肠胃健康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白菜还含有一种被称为维生素 U 的成分，对胃黏膜有保护和修复作用。常喝白菜汤有助于预防胃溃疡等消化道问题。此外，白菜属于典型的碱性蔬菜，多吃可以中和体内过多的酸性代谢产物，维持体内酸碱平衡，有利于改善疲劳状态。无论鲜食还是腌制，大白菜都是默默守护百姓健康的功臣。进入前3名后，榜单中出现了一个有趣的组合，除了前面介绍的酸奶和大白菜，还有一种不少中国人较为陌生的食物闯入了前3，它就是来自日本的纳豆。纳豆究竟有何独到之处，能力压许多传统食材，成为第3名呢？纳豆是用黄豆精纳豆菌发酵制成的传统食物，
在日本的餐桌上很常见。黄豆经发酵产生了多种对健康有益的活性物质，使得纳豆成为营养价值极高的食物。纳豆黏黏滑滑，气味特殊，不是所有人都习惯它的风味，但它的养生功效却让人不得不佩服。纳豆富含一种特殊的酶，叫做纳豆激酶。研究发现，纳豆激酶具有溶解血栓的作用，它可以分解血液中的纤维蛋白，也就是血栓的主要成分，从而帮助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简单的说，常吃纳豆有助于保护心脏和脑血管，预防中风、心肌梗塞等严重疾病。除了纳豆激酶，纳豆还富含维生素 K2。维生素 K2 能促进钙质沉积到骨骼中，预防骨质疏松，同时对维持正常的凝血功能也很关键。中老年人常吃纳豆，可以强健骨骼，预防骨质疏松，还能降低因缺乏维生素 K 导致的出血风险。更令人称道的是，纳豆中含有植物雌激素类的异黄酮化合物，例如染料木素和染料木苷等，它们被认为是纳豆抗癌作用的重要成分。经常食用纳豆有助于降低某些癌症的发病率。纳豆还具有一定的降血压和抗氧化作用，而且由于是发酵食品，纳豆的蛋白质更容易被消化吸收，对肠道健康也有益，能调整肠道菌群并促进排便。可以说，纳豆是特别适合老年人的营养食品。对于不熟悉纳豆的人，可能会被它粘稠的外观和独特的气味吓到。然而，纳豆在日本被视为长寿的秘诀之一，许多100岁老人每天早餐都习惯来一份纳豆拌饭。如今在我们国内也能买到进口的纳豆，不妨尝试一下将这款长寿食物引入自己的餐桌。纳豆高居第3名，逐渐它的营养价值和健康功效得到了专家们的高度认可。纳豆这个名称本身就和它的制法有关。相传古代有位日本武士出征时，将煮熟的黄豆用稻草包裹携带，但一时吃不完，放了几天后，豆子发酵出黏湿，味道也变得香浓可口。于是稻草包的豆子纳豆就此诞生了。现代生产纳豆则是在无菌环境下低温发酵，更加卫生可控。日本人吃纳豆时喜欢加酱油和黄芥末一起搅拌，拉出愈长的黏丝，好像营养也随之越拉越长。不习惯纳豆味道的人，可以试试把纳豆拌在热饭里或者加进汤里，气味就不那么明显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由于纳豆含有较高的维生素 K， 正在服用华法林等抗凝血药物的人应咨询医生后再食用，以免影响药效。总的来说，如果能适应它独特的风味，纳豆绝对是物超所值的养生食品。如今榜单上仅剩最后2强，也许你已经猜到他们是谁。排名第2的强者就是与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一类美味鱼。鱼类，特别是深海鱼，被誉为最健康的肉食。相较于猪、牛、羊等红肉，鱼肉含有更高比例的优质蛋白，还提供一些只有鱼类才有的特殊营养。蛋白质是生命的构建材料，鱼肉中丰富的蛋白质能滋养身体，使我们更强壮，不易生病。同时，鱼肉相比红肉脂肪含量更低，而且主要是有益的多不饱和脂肪酸。许多深海鱼富含 Omega-3 脂肪酸，例如 EPA、DHA， 这类好的脂肪不会让人发胖，反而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，保护心血管健康。多吃鱼对中老年人特别有益。鱼肉中的 Omega-3 脂肪酸如 EPA 和 DHA 已被证实具有抗炎和保护心脏的作用，还能促进大脑健康，减缓认知能力退化。老年人适当摄入深海鱼油，有助于降低患心脏病的风险，还对维持记忆力有好处。对于正在长身体的孩子来说，鱼类提供的优质蛋白和 DHA 有助于大脑和视力发育。而想保持身材的朋友，鱼肉高蛋白低热量是减肥餐单中的极佳选择。当然，鱼的烹调方式也很重要。如果把鱼拿去高温油炸，做成炸鱼薯条，反而会摄入过多油脂，健康益处大打折扣。建议尽量采用清蒸、水煮、烤制等健康方式来烹调鱼类，既能保留营养，又避免额外的油脂负担。总的来说，鱼位居榜单第2名，堪称肉中之王。它提供了丰富的蛋白质和 Omega-3 等营养，对各个年龄段的人都有莫大的好处。
难怪营养专家们建议每周吃鱼2到3次，用鱼肉替代部分红肉的摄入。长期坚持，你会发现自己的心脑更健康，体魄更强健。长寿地区的传统饮食往往离不开鱼，比如日本冲绳县的老人酷爱食用海鱼和海藻，当地的心血管疾病发病率明显偏低，平均寿命位居世界前列。又如地中海沿岸居民常吃橄榄油、烤鱼和沙丁鱼，这种地中海饮食模式因有益心脏健康而闻名于世。鱼类除了富含蛋白质和 Omega-3， 还提供维生素 D 和碘等营养，有助于强健骨骼和维持甲状腺功能。对于日照不足的老人，多吃富含维生素 D 的鱼，例如鲑鱼、秋刀鱼，可以帮助补充骨骼所需的营养。需要提醒的是，吃鱼时最好选择新鲜的深海鱼或小鱼，避免大型鱼体内可能积累的重金属。总体而言，鱼肉是老少皆宜的优质蛋白来源，既滋补身体，又守护着心脏和大脑。现在该揭晓榜首的健康食物了。出乎许多人的意料，排名第一的既非珍稀补品，也不是山珍海味，而是一种家家都有的普通水果——苹果。苹果之所以能位居榜首，正因为它价格低廉，随处可见，却对健康有着不简单的益处。俗话说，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苹果富含多种人体需要的营养素，包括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C、钾以及各种抗氧化物质。苹果中的可溶性纤维果胶有助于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水平，维护心血管健康。它丰富的钾元素有助于控制血压。苹果所含的维生素 C 和多酚类抗氧化物质可以提高免疫力，减少自由基对细胞的伤害，从而延缓衰老。经常吃苹果对心脏、大脑、肠胃都有裨益，可说是名副其实的养生水果。苹果评价美味，但有些人体质较弱，觉得生吃苹果会刺激肠胃。其实在秋冬时节，我们可以把苹果蒸熟或煮熟来吃。熟苹果更适合肠胃虚弱的人，不仅容易消化吸收，其中的抗氧化和抗衰老功效反而比生吃更强。对于牙口不好或脾胃虚寒的老人而言，把苹果蒸一蒸，软软甜甜，更好消化，同时依然能摄取丰富的营养。不管生吃还是熟吃，每天来一个苹果，都会为健康加分。苹果在人类历史上也占有一席之地，从圣经中象征禁果的伊甸园苹果，到牛顿从苹果落地得到灵感，发现万有引力的传说。苹果长久以来被赋予了智慧与生命力的象征。在现代营养学看来，苹果还有助于控制血糖。由于苹果的纤维可以延缓糖分吸收，餐后吃一个苹果有助于稳定血糖，对预防 I 型糖尿病有益。苹果中的多酚也被发现可以保护肺部功能，常吃苹果的人肺活量衰退得更慢。苹果中的果胶还是有益菌的营养来源，能促进肠道中益生菌的繁殖，维持肠道微生态平衡。另外，苹果富含的胡皮素等黄酮类物质具有抗炎、抗过敏作用，可以保护呼吸道健康。对于吸烟者或长期处于空气污染环境的人，多吃苹果有助于降低肺部感染和慢性阻塞性肺病的风险。当然，任何食物都不是灵丹妙药，但苹果胜在营养均衡、风味宜人，作为每天的健康小零食再合适不过。总的来说，这10大健康食物分别是醋、大蒜、番茄、西兰花、豆腐、酸奶、大白菜、纳豆、鱼和苹果，覆盖了调味品、蔬菜、豆制品、发酵乳品、发酵豆类、水产和水果等多种类别，为我们提供了人体所需的几乎所有关键营养。正所谓民以食为天，不合理的饮食习惯会带来许多疾病，而善于饮食养生的人则能吃出健康和长寿。经常食用上述有益健康的食物，可以为我们的身体打下良好基础，帮助延年益寿。往往最简单常见的食物才是最有益于我们健康的。希望看完这份10大健康食品的介绍，您也能有所启发，在日常饮食中做出更智慧的选择，让美食真正成为呵护健康的良药。